怎么选择来这个地方？因为想你啊。这么偏僻啊？哦，你是不知道，我家最近啊围了好多记者，整天都不睡觉，都坐那儿逮我呢。江淮又去打工了，我都快饿死了。啊，点吧。嗯。昨天晚上我梦到你了，但梦到的不是以前的你，是现在的你。梦到我什么了？梦到我们在聊天，对面是大海，后面是森林。那天天很蓝，水也很蓝。我们就在那儿聊天，旁边还趴了一只猫。哇，那只猫什么品种啊？我要去买一只。诗怡，你知道吗？从岛上出来之后，我觉得我的生活也太一帆风顺了吧。哦，得到了巨大的遗产，还有了一群可以坦诚相待的朋友。有了相爱的人，这个人等了1000年都没有等到，现在等到了。可是你说，人如果过得太顺利的话，会不会有一天就突然破灭了呢？在里面的时候，我就一直在想，我吃不下饭，也睡不着。我每天都在想你会怎么看我。可是那天你来了，你对我说没事的。听到你说没事儿，我就突然什么都不怕了。学姐。我不会再让你受到伤害了。诗怡，我每天都想你。那就每天都在一起。喂，陶德。小姐，关于跟踪您和身边人的图像，我们通过监控查到了一些，现在传给您。好啊。小姐，这个人您认识吗？不认识，但是看着有点眼熟。我会加强您的安保工作，
这段时间你要多加小心。好，我知道了。学姐姐姐，邀请函来了。陶德，一会儿再跟你说。什么邀请函呀？就是世一的单曲发布会啊，刚才他们公司的人在楼下亲自给我们送过来的。但是很奇怪，我们和你的位置不在一块儿，我和春山在一块儿，我们两个在第3排，你在第1排，你看。可能是因为他们知道我是世一的女朋友吧。哦，春山呢？在家吗？哦，他在楼下画图呢。哦，能不能麻烦你帮我把春山叫上来一下？怎么了，大小姐？春山啊，有件事儿我想拜托你一下。说。最近一直都有人在跟踪我和世一，包括我被警察抓，也不是一个巧合。我想麻烦你最近下班的时候顺路捎一下江淮，带他回家。但是江淮太单纯了，我怕跟他说出来会吓到他，所以能不能拜托你最近下班的时候顺路接他回家？跟你在一起他会安全一些。那你呢？会有危险吗？不会呀，有个人说了，他会保护我的。好，晚安吧。晚安。指纹已经确认了，就是他的指纹。不过不要轻举妄动，毕竟一个10几年前的指纹，律师在辩护的时候可以有很多说法，不至于让他进监牢。你懂的。不过倒是有另外一个线索想让你调查一下。那天把他送进去了，我也就可以睡个安稳觉了。你说，我帮你去办。去调查一个叫林贝拉的人，他身份证照片已经跟现在完全不是同一个人。这个人呢是个孤儿，以前失踪过一阵子，不过再次出现的时候却是以另外一个身份来活动。去帮我调查所有的失踪人口，还有那些没有身份尸体的 DNA。你是说，这个犯罪嫌疑人还不止犯了1桩案子？以我目前手上的证据，恐怕比1个还多得多。好，我先挂了。林总，今晚的发布会，听说您贡献了很多媒体资源和宣传渠道，我替顾世一向您表示感谢。不客气。今晚的发布会，您会来吧？不会，我今晚还有些别的事情，礼物已经送到，人就不去了。准备好了吗？记者可都到了。你这张脸，用处可还真大呀。我是说，不仅可以唱歌，连代言都不用愁了呢。我很期待今天晚上。第一次见有人去发布会穿成这样的。没办法呀，谁让我最近比顾世一还火呢？江淮，你说我这张脸不当艺人是不是可惜了？什么时候才能认识到自己啊？走吧。噔噔噔。Oh baby, tell me, what can I do? My heart is burning, wanna be close to you. Take my hand till the end, for you I will never surrender. Cause you are my girl, oh baby, will you just be there for me? My heart is beating, wanna fight for you.
can stop me. I will fight for you. You should 亲爱的各位媒体朋友们，欢迎来到我们的故事一单曲发布会的现场。这一首单曲从筹备到我们的发布会，整整耗时了半年的时间。可见这一次我们的英华公司为了我们试一这次单曲， 你可以下班了，可是，出去。现在有请我们的男主角世一闪亮登场。大家好，我是顾世一。好，谢谢顾世一。世一啊，我们现场的粉丝呢都对你有非常多的好奇心。那我收集了他们一共有10多个问题，我现在一一的问你一下，可以吗？好。好的，好的。那我们的第一个问题是，跟经纪人说，我马上就到。李总，您之前让我调查林贝拉，我又有了新的消息。说。我们之前一直调查林贝拉，是因为她有伤害您母亲的嫌疑。虽然她和雪姬小姐并无交集，但是我还是调查了他们2个的关系。根据 DNA 显示，林贝拉小姐和雪姬存在血缘关系。什么？林贝拉和雪姬存在血缘关系。经纪人，你去见吧，我还有点事情。快接！